欢迎回到真的想知道台中吃喝玩乐特别企划篇。今天身为一个道地的台中人，想要带大家来台中市区走走逛逛哦。那我们首先来到了台中的第二市场。今天要介绍几家我个人特别喜欢的小吃店，然后还有我会去逛街的地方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继续看下去吧 ，Go！菜头粿王豆米肠，它就在第二市场一进来的正门口就是了哦。那它平常最招牌的东西就是菜头粿，然后加米肠以及蛋的组合。那它的蛋的话是有点接近半熟的，所以我觉得吃起来的话非常的顺口。那如果是一个道地的台中小吃，你就会发现，只要是小吃的桌上，全部都会放台中著名的东泉辣椒酱。那我永远都是把它加爆，因为我真的非常喜欢东泉的味道。它上面呢都会淋上他们家自己特色的酱汁，吃起来会有一点点酸酸甜甜的，可是我自己还蛮喜欢的。那结束了我们第二市场的行程啊，接下来带大家来到也是我们台中老牌的英才路大面羹。这一家可以说是从我小时候，我爸妈带我吃到现在，到我现在20几岁了，只要是有外县市的朋友来找我啊，我也都会带他们过来哦。那我们马上来看看它里面的餐点吧 ，Go Go！它的特色啊，我自己觉得它吃起来就是会有一点软软的，它会比较偏软的这种面体。它本身吃起来的话，味道的话，它就是有一个特殊的香味。大家也可以看到它里面的葱跟油葱的分量真的给的非常的足，那阿姨都没有在客气，她给你爆加。大面羹的话，可以说是我非常喜欢的台中老味道哦。台中丰仁冰这间也是我们老牌啊，台中人都会来吃的冰店。因为像旁边的话就是台体，很多台体的学生或者是中科大的学生、一中的学生都会过来。那我们马上来看看他们的冰品吃起来怎么样吧 ，Go Go！那我们这次点了3碗不同的冰，然后有2个是以酸梅为基底的。红茶的口味这样子，然后上面最标准的话就是会有大豆，然后它也可以换成珍珠。冰淇淋的话也非常的好吃哦，我自己是蛮喜欢这个口味的，也是我们台中人非常爱吃的冰品。再来啊，带大家来到的是我们的向上水饺，这一家可以说是我们台中学生的福音哦，它一颗水饺只要2.5块钱。每次啊，我自己都可以暴吃个，如果很饿的话，我可以暴吃个20颗左右，真的非常便宜。那我们来带大家看看它里面的餐点吧 ，Go Go！萝卜汤跟水饺可以说是我们吃来这边必标准配备哦。那他们家的水饺啊，就是低薄，然后馅料我觉得也还蛮多的，里面的猪肉大概是油的跟干的是一半一半，所以它吃起来不会说太油腻或者是太干很难入口这样子。那我自己本身非常喜欢加辣油或者加的吃，可以说真的是月底的好伙伴哦。我们台中旅游的部分已经快要到达尾声了，那身为一个女人，怎么可能不来大血拼一番呢？我们来到了我最常逛街的地方，就是屈臣氏。那像屈臣氏啊，它里面每次都有非常多的彩妆新品，或者是医美护肤的品牌，也非常的多元，是我最喜欢买东西的地方哦。那我们马上带大家进去看看吧 ，Go Go！采购行程哦，可以说是满载而归，买了非常多的东西，而且也非常的好逛。
那我们今天的台中旅游就到这边结束喽。如果你有喜欢我的影片啊，欢迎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，我都会回复大家。或者是你有任何美食小吃、任何旅游景点，都可以在下面跟我说哦。那我是珍珍，我们的影片到这边结束哦，拜拜。